当我妈非逼着我去相亲时，等我相亲你主动点啊！主动啥？骂他吗？我这个人哪有损失呢？谁家叫我这年来还没抱我孙子？那从今天开始我叫你奶奶。你小子！A few moments later， 没看说你又跟人家骂起来了？你看看他给我介绍的都是什么奇葩？咋的了？那男的一上来就嗨 baby， 那你咋说呀？我说嗨啥？你怎么说呢？你听我说呀，然后他就开始没话找话。听说你在创业是吧？我说他说什么？女人创业有什么用？到最后还不是要结婚生子，当家庭主妇？那你说的啥？我说那你吃饭喝水有什么用？到最后还不是得。还闹啥了？然后他又说我说话比较直啊，其实你条件没那么好，工作不稳定，家还是农村的，还问我，哎，你家农村的话没有空调，夏天得挺热吧？要不我给你买个电风扇吧？闲得他就是呀，他凭什么认为现在农村连空调都装不起？咱家的空调不是我吹，夏天凉快防直吹，冬天还能防雾霾，那吸风功能能过滤灰尘、粉尘、PM2.5，吹出来的空气质量老好了，还能一机三相当于空调、空气净化器、除湿机3合1。瞧不起谁？你真是光屁股看天，有眼无珠。这儿子欠怼。你别说咱家那美的吸风空调是不错，吸风功能开1天也不费电，秋冬还不怕雾霾，咱这农村生活环境比很多市里都强多了。最后他让我回答一个问题，说如果你现在把我领回家，你妈妈跟我要50万彩礼，可我现在拿不出这么多钱，你会怎么办？那你咋回答呀？我说我会劝我妈找到100万，好让你死了这条心。当我问妈妈，妈，咱家以后这财产是不是都是我的？是呀，怎么了？那你和我爸现在算不算吃我的住我的？妈，我这发型是不是可丑了？你的丑跟那发型根本就没有关系。你以后再别逼我相亲了啊！有心的。谁呀？我要嫁给张艺兴。如果我知道人生尽头是你，还会这么努力吗？当我刚相亲完回家时，怎么又黄了？货不对版呢？那介绍人说24，我这一见面一看，那少说得有42了，还说希望快点结婚生孩子。那他造啥基呀？就是呀，也不知道他家那是啥基因，保质期那么短。完了他还说我比你大，结婚以后大小事都得听我的。那你咋说的呀？我说你啥玩意儿比我大？肿瘤比我大呀？当我问妈妈，妈，我爸这么穷，你当时怎么就看上他了？唉，别提了，当时就因为瞎了眼才嫁你爸了。爸，那咱家为什么这么穷啊？哎，别提了，当时不因为你妈眼睛瞎了吗？钱都给你妈治眼睛了。我妈能有多会怼人？妈，我发现你现在提前步入老年了，你成天抱个遥控器看电视。那我想抱一阵，你有吗？妈，我最近掉头发太严重了，这洗个头一掉一大把。我那是太久没对象，好不容易以为你出嫁。妈，你放屁怎么这么臭？你需要配方。妈，总不高兴呢，头发剪的不满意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干啥让理发师还好意思问我满意不？那你咋说呀？我能做啥？我说你这位置挺好的，剪完出门直接就能跳。剪的劲儿不咋地，这发型一点都不适合你。那我适合啥发型啊？用心想测一下呀，你点这个发型设计之后照一下就行，它会根据你的脸型测出来你适合什么样的发型。你看这款邻家柔软卷就挺适合你，显得你温婉可人。这回剪挺好看的，这透明也不负责呀，我不知道帮他把鼻毛剪干净呢。怎么的？剪干净你要住进来呀？哎呦！我妈平时是如何催我找对象的？最好对象哈，就像出去上厕所，第一个坑没纸，第二坑有屎，第三个坑哈没纸还有屎。等你回头一看哈，这3个坑都有人了。哇！我非得出去上厕所干啥呀？搁家上厕所它不香吗？结不结婚？我跟你爸随了20多年的份子钱就全打水漂了。那你俩离一下呗，离一下份子钱就都回来。你就看丑，关键爸妈不能陪你一辈子呀，到老了谁陪你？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谁也不能陪我一辈子呀。那我养个王八吧，那玩意儿不仅能陪我一辈子，整得好的话还能给我送走。你像个爸爸脑子臭似的。当我问妈妈，妈，为什么现在很多男生一听到要彩礼就急啊？为什么所有女生一听说不给彩礼就不嫁了呢？那我以后结婚了，咱家要多少钱彩礼？不要，我跟你爸都商量好了，要少了怕他们觉得咱不值钱，要多了又怕他们觉得咱太贪婪，干脆就不要了。那别人家姑娘结婚都收彩礼，到我这不收了，你们会不会觉得好不容易养大的闺女就白白送人了，很没有面子？咋就能送人了呢？你家以后就不会嫁了，你管我叫姨就不管我叫妈了。肯定还叫妈呀，还多个人管你叫妈。就是他们白养姑娘，俺们还白养个儿子呢。当我妈质问我，前天突然跟你找我不挺好吗？让你面试你不去呢？来，你看看哪好了，这不挺好吗？薪资3到8千，那就是只有3000。那姐包吃住，鸟不拉屎的地儿，公交车都到不了。这还创业型公司，有全方位成长机会。公司一共没有几个人，啥活都让你干。那反正就是不用打卡呢。
24小时待机，随时开火。我妈能有多会怼人？妈，明早别叫我啊，我要睡个美容觉。你8点叫美容觉，你这8点只能叫回笼觉。真的，那你们家人妈咋样了？不行，太小了。这幼稚的男孩长大真的太累了。那你找个二婚的，更加成熟，岁月沉淀。那你找一家的小伙呢？我哪能同时聊啊？那我不成海王了吗？长得好看你才能叫海王，像你这样只能叫水鬼。当我被相亲对象告状时，姑娘相亲咋样啊？不咋样。不咋样你也不能骂人呐。我怎么骂人了？你说他是你儿子？是他老油腻了，一上来就说你长得好像我下一任女朋友。我说我长得像你爸。你怎么这么说话呢？你听我说呀。然后他又说遇见你之前我彩排了10几个，直到看见你我才知道自己想要一个什么样的女人。你咋这呀？我没说话呀，我想看他还能整出什么幺蛾子。结果他突然从桌子里掏出了一个小盒子，说这是给你的见面礼。我这人平时就是比较暖男，他们都说我是中央空调。哇，然后你说咋了？我说你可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，还中央空调，就你那身高充其量算个地暖。你这刷棍的项链我早就在德物上买过了，都是大牌，款式多，还比专柜划算。你这见面礼还收起来给下一位吧。然后他成不了了，终于露出真面目了，说你们女人打扮不就是为了吸引男人吗？现在谁还不打扮了？就是呀，说你嘴这么臭，是不是为了吸引公共厕所？怎么说？啊，那我惯着他呀。然后他又说你其实挺一般的，说实话我觉得你眼睛有点小。这也太没礼貌了，那你咋说呀？我说也是，我眼睛是挺小的，俩眼睛加一起没有你一个鼻孔大，跟你坐一块我都觉得缺氧。然后他还没完了，说我长这么难看，不知道怎么长的。那你不怼他？我长再怎么难看也是爹妈给的，哪像你街坊四邻凑的。当我刚辞完职回家时，怎么又辞职了？那老板傻，做了个宣传海报，上下对角印这么老大公司名，逼着俺们发朋友圈，发完了还得截图发群里。我没发，他个大群里艾特我让我发。你看你没发朋友圈呀？那你咋解释呀？我说你要不去医院看看吧，你好像有那个大病。我就是个打工的，咱俩充其量就有个劳动合同，上下级领导关系。怎么的，我卖给你了？都不好意思说你们做那个海报，那瞅的都没脸见爹娘了。我是你员工，我拉拉眼睛就算了，我朋友圈那些亲戚朋友凭啥要看呢？你给他们发工资了，好意思艾特我让我发，舔着你的4室一厅一厨2卫的大脸，显得你大户型呢。那你就发一个仅他可见不就完了吗？我凭啥跟他近呢？这个毛病就是别人给惯的，那是我的朋友圈，我的私人空间，我想发就发，不想发就不发，他管得着吗？一天天管的是真宽，脑袋是真塌。都是嘴硬心软，从不敢把内心的真实表现。我们也曾一起努力和患难，也曾经有过为难关相比争吵的温暖。